好，大家好，我是 DJ 保险 DJ 第三的 Jason。好，1月1号，2023年的，理论上来说，应该是今天的凌晨，我应该要抽了这个东西，但是我跑去睡觉了，所以呢，只是抽了2个小账，而且次数也不多，好像只抽了20抽吧，20雷神奇。加起来是40吧，好像2个小张是20抽而已。结果就是一只亚尔斯兰死亡，然后一只花鹰啊，还不错。反正我没有亚尔斯兰，刚好要刷母红，那所剩无几啦。现在应该也就200、170。最多这边50，大账号30，最多80抽而已，剩下的。但就也没办法，就被雷姆阿尔法那边拿了很多，不是雷姆阿尔法，烟皮阿尔法那边拿了很多，那也我不想干了。所以就这样吧。那今天也顺便来聊聊。23年要做什么好呢？因为22年的目标其实也没有做很多。看一下，10000定没有，大账号超爆空缺机运没有，小账号跟大号通关进度算是有吧，但是不是全部石头都有的啊。就是名字面上没有 clear， 但是就只是打过了，然后。High dip， 上课反而是没有了，变成去上班了。这个就例外。周边账单是清了，好像年终的时候就搞定了。会员10000后，电脑应该不会再买了，因为发现其实要不我就在公司打稿子，要不就是在家里，所以不会有出门做事的情况。也还好，Adobe 应该今年会买啊，因为那边要申请信用卡，我又不想用我妈或我爸的信用卡，那就等之后自己申请再弄，所以变成今年把23年就10000，然后会员弄好。再来是剪辑的程式啦，这边这三个竞技 EX 的部分也是不太可能的，因为就没有时间了，真的，现在今年只能当个社畜了，就基本上不会刷 EX， 但是会打 EX 的样子。那再想想好了，除了这三个以外，今天就讲过要什么吧，去台湾旅行吧，这个也算其中一个。大概在年中啦，因为我觉得我没有那么快能存到钱。不过我们今年出的第一个啊，不是第一个，第二个特效，我抽亚尔斯兰的时候也有特效，但中不中就另外一件事了。因为跟上一年的话是2只 Neo 跟1只 Skin 嘛，然后我们歪到亚森。那也是没办法的。然后看今年有没有机会拿到一只吧，我觉得不太可能。我现在真的是各一只都好了，因为我知道自己的石头量很少。然后我再想想有什么目标。今年除了旅行以外，不过之后会再加啊，还有。今天2只鸡兽啊，那个也算吧。感觉咳嗽比前几天多。好的，没有。今天有什么特别的？我还记得你有那次我抽了一个星域自选的，今年不知道会不会有。看看看，
我忘记他名字了，百事卡、帕斯卡。是歪道兔，没记得。哎呀，怎么办呢？今年没料啦，先买一下，它就要爆了。你靠呗，差五颗，等一下。OK， 刚刚快速的找了一个没有拿石头的超级急救级，啊，最后五颗拿来，今年那位我好的开始好不好？虽然说还在确诊，放下，干。上一年是哪？上一年是大账号都是，那两只猎物都在大账号那里，所以我 pray for the best， OK， 希望这里没有，大账号也至少有一只好不好？不然的话，今年真的没法过了。那个水轰要怎么打、啊？哦、oh, ，no， 我的操作为什么每次都那么烂呢、啊？你怎么能这样？OK， 最后了，手机了。再多点石头，单抽单抽，最后三十。打一下，炸了基本上就是了，干！啥枪？我大账号有这只没这只啊？哦呦，我三个成长罐哎，好爽！再炸一次，这次基本上就是，不是亚米大就是什么？虽然说大账号要亚米大，好像也没用，因为我已经六只了。没救，转换这张关，这张关有没有办？自选一下好不好？没有。哎，有特效，上面有个 message。哦，终于，今天有一只了，至少我水轰能打的。好，最后十抽，那没大进就算了吧，没有就算了。可是虽然说我有一个账号天魔的五十颗还没拿啊，因为那个好像晚了一点，可能那边再十抽一下吧，不确定。再炸一次，不对，他炸的话就这样炸了，没有，一是塔，好吧，起码不是零，是一 ，OK。一是好的开始，好，下个月开始就二了，然后就三，好了，就这样啦，目标的话之后再聊，之后有新的东西再加上去，因为我不是一个那么长远的人，啊，有一个大目标在啊，就是之前我不知道有没有聊过，就是开一个甜品店，但是那个大目标就是中间的东西完全没有。所以就慢慢塞了，今年就这样吧。期望，有个好年呢，不要出什么大事，不要死。就非洲、欧洲都算了啊，反正就是这个游戏，有个史莱姆或钢链合作就好了。再来，今年也多指教了各位，希望能破万。
还差900多，800多，800多吧。好，这样，拜拜。